是谁呀？他是不是知道咱们啥时候回来呀？可能是。太能干了。哎呀，真的。妈，这景老师，哎呀。哎呀哎呀哎呀。都技术活啊，大剪都上了。这石头给你垒的，你看石头，听着。哎呀，我的妈呀。Like me, 我看。哎呀好。哎呀。回来了呀。真能干呢。还找活呢，还找呢。捡着小了。那咋整啊？我们先走了。先走吧，先走吧。那你得干到啥时候啊？得干完呢。啊，干完呢。到黑天吧。加油！不用加油。一分钟后来。真是一分钟之后，不是黑天吗？秦老师就来了。啊！哎呀，哎呀，我还寻思给开门来了呢。上咱们面前，上咱们面前来捡的。秦老师摇哪捡呢？就给我跟前干活。妈，妈，你刚才不搁那边搅了呢吗？咋又我们到这块，你咋上这边搅了呢？撵着磨脚，这是撵着磨干的。不是，因为我就是今天把剪子借了，我今就是要脚门口那些事。哎呀哈！我喜欢这小米色团。露个脸啊，僵尸。家人们好。咋那么能干呢嘛？那这不是假的。这不是假的。让你一说吧，我就像假的似的。你刚才不说上这边咱俩来录一下子吗？你妈就黑你妈呢？妈，我对天发誓，刚才我妈搁那顶站着，完了我停车我出来，我妈说走，老儿子上下边再录两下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别干了，走吧，回屋了，我做饭了，走走。咋的妈？你敢不敢把我哥刚才那句话再说一遍？不录我就不剪了，不录我就不剪了。那赶紧进屋吧，省热的，走吧。